麻雀叽叽喳喳，线上的朋友大家好，认识林慧雀，通往全世界。这里是分享环游世界见闻的有声书，感谢您继续收听。我们呢要继续分享第42集，就是谈到，在马达加斯加这边，陆龟保育区参观完了之后，我们就到图里亚拉的这个市区餐厅吃海鲜龙虾大餐，很出乎我们预料的，竟然在这个可以，像中世纪一样的地方吃到这么奢华的美味。据打听呢，这个价格呢是当地钱47000阿里亚利，就是当地钱47000，折合是差不多11块美金啊。虽然马达加斯加西部是草原干燥气候，但是今天很幸运碰到下雨了，这或许是他们今年雨季雨季是11月到隔年的3月雨季的最后一场雨了。干燥区往往没有什么排水设施，所以一场雨下过后马上淹水了，气温也没有昨天的酷热。小孩子无视于下雨仍奋力的做生意，或者是追着车子跑，似乎要这样才能消耗他们过剩无处宣泄的精力。回到船上，我们展示了战果，把猴面包树排成大道，这样呢就可以不用搭直升机去看了。显然它的魅力已经永远烙印在我们的回忆中了。我还是喜欢那句人生经典的这个信仰，我把金钱换成回忆，把回忆放在世界各地。一趟旅行下来，仿佛让我们又回到童年，穿越时空般的这个重活一次。好，接着呢，3月7号到3月8号提到一个有意思又有意义的旅行。在印度洋呢，这个夕阳很漂亮，纵然有乌云遮掩，也能凸显出霞光的艳丽。生活也是如此，每天总是有喜乐有哀伤。今天呢，听到的八卦传闻是，目前为止已经有9个失败了，听说有准备30个。本来预计明天早上10点在摩里西斯的路易斯港靠岸的，结果今天晚上6点，船长又临时广播有紧急送医，要靠岸在留尼旺岛。原本我们的航程是有预定要停泊在留尼旺岛的，后来取消了，改成槟城。真是计划赶不上变化。冥冥中呢，好像也必须要在留尼旺这边停一下。今天是3月8号妇女节，船公司应它本身提倡的宗旨就是本着和平、平等、消除贫穷、环境永续发展等理念这个联合国 SDGs 永续发展目标，一共有17项，办了很多讲座、讨论会，或者是送爱心的分享活动。我觉得这个就是和平船跟其他豪华邮轮最大的不同，它似乎是在帮大家逐梦踏实完成环游世界的梦想以外，又兼具文化传播与环境教育，或者是送爱到偏乡的多元目的。那我觉得以慈济的财力和国际的知名度，也许也可以买一艘邮轮做类似的公益爱心活动，一定也可以做得很有规模跟效率那我也响应了捐画写一些励志或者是地理常识的介绍，送给山区的儿童，借着环游世界的作品启发他们视野萌芽有朝一日他们能够走出山里的种子。有人总是会抱怨环境，有的人却能够从恶劣的环境中看到商机，看到机会。例如，如果你能够时时保有初心，像小朋友一样每天写完功课可以看卡通或者是游戏后呢吃个冰淇淋，这样的欢乐就是一定是无忧无虑的。我们暂且不必去讨论什么性别认同的沉重问题了，活着就好
祝福大家都能够平安平等，谢谢。